我这两天呢，看到山东高法分享了一篇文章，就是未拴绳的宠物撞车死亡，司机要赔偿吗？那么他举的这个案例呢，司机是没有赔偿的。那么我看了这个判例之后，我呢发现呢，就说一下个人感受吧。咱们国家的法律执行这些年正在逐步完成一个法律执行的转向。早些年的时候，我国的法律执行，它主要是尊重现实。尊重现实是什么意思？它就是看一个社会现实，在这个社会现实的基础上来执行法律，这就造成一个结果，什么呢？就是有法不依，执法不严。有明确的法律，但是由于它要尊重现实，它就不严格的执行法律，甚至有法不依。执法不严是个普遍情况，有法不依也算是比较常见的现象。但是呢，这些年，尤其是近5、6年以来，我国的法律开始朝什么转向呢？朝尊重什么呢？尊重技术来转向。这个事情只要法律上有些规定了，就朝着法律规定的方向去执行。就是只要就像什么呢？还有个前提这个法律的执行不能影响到我。如果法律的执行影响到我，那就修改法律。也就是说什么呢？由尊重现实转向尊重法律的技术性的尊重法律。这个技术性的尊重法律也不是真的尊重法律，而是这个法律和我无关的时候，法律怎么做的，我就按照法律做就行了，我也不管具体怎么样，具体事实我也不管，我就按照法律的具体规定来执行就完事了。但是这个法律只要关注到我了，就修改法律，变通法律。这事就像什么呢？就像节假日的调休一样。注意咱们这个节假日的调休可不是什么的公司调休，是国家调休。而国家调休是什么的？是行政法律，是行政法令，它其实就是法律这个法律当这件事情呢影响到我的时候，我就调整法律，它把这个法律技术化了。那么我们看看这个东西，比较一下这个转型前和转型目标它们之间的区别。你就比如说这个宠物撞死之后，那么司机要赔偿吗？这个案例就山东高法举的案例，大家可以去看看原文去然后呢，他是说的案例案情是什么样的呢？就是2022年7月的一天早上，林女士在小区门口约20米处遛一个4个月大的比熊犬，因林女士未拴狗绳，也未近距离约束宠物狗，导致宠物狗自行从马路西边窜至马路对面。此时陈先生驾驶车辆朝门口驶来，右前轮与宠物狗相撞，宠物狗当场死亡。那么这个情形咱们国家以前是按照什么来做的呢？是按照尊重现实来做的。所谓尊重现实是什么意思？就是这个宠物猫、宠物狗和家禽家畜，把它们统一的认为是什么？是动物。它是财产，也是动物。它是个活的东西，它在四处溜达的过程中是一个正常现象。它虽然是财产，主人有什么呢？约束财产，有什么呢？保证它的财产不伤害他人的义务。但是这个猫狗家禽家畜，它又是动物，它有生物本能，它就是可以什么呢？正常情况下，它们四处溜达活动是什么呢？是一个正常的可以被接受的一个状态，因为它本身就是活的，是不是？所以我们一般情况下现实是什么呢？这些动物就是可以溜达的，哪怕它溜达到路上，溜达到路边，那么我们这些个驾驶人员，你就是在正常的驾驶车辆，你有一个注意任务、注意的义务就是说吧，因为它毕竟是动物，它虽是财产
财产我们主人需要保护它，但是这个财产是个特殊财产，它不是像车辆啊，像什么呢，手机手表啊，它可以把它揣起来。家禽家畜啊，猫狗它就是动物，它就是活的，就是要四处活动的，本能就是这样子的。所以呢，这种情况下，一旦这个家禽家畜、猫狗之类的被撞死，那么你这个司机就是要承担一定赔偿责任的。为什么呢？这就是社会现实，现实就这样的。现实它就是个猫，现实这个狗，它就是个狗，它就是会动的，它就是一个鸡鸭鹅，就是个牛羊，它就是会动的东西。一旦它损害了，你就是用你的车辆这个财产侵犯了鸡鸭鹅、牛羊、猫狗这个另外的财产。那么由于你用这个车辆财产进入了另外一个财产的范围，哪怕你是正常行驶的，你也是使用财产侵犯了另外一个财产。而且考到现实什么现实呢？你那个车辆是很大的，而猫狗鸡鸭鹅它这种动物在你这个车辆面前它很弱势，而且它容易受到惊吓。很多情况下呢，撞死猫狗鸡鸭鹅是什么呢？是车辆进入猫狗鸡鸭鹅的空间之后，猫狗鸡鸭鹅受到惊吓，最终导致这个结果。所以你如果从因果关系上，从现实上来看，一旦你撞死鸡鸭鹅啊、猫狗牛羊之类的，你都是要承担一定的赔偿责任的。但是啊，这个赔偿责任承担多少都是可以协商的，但是你一定要赔偿的。但是呢，到现在为止，这是我们传统上，那么一旦有这种财产损失了，我们按照现实来判。那么现实判的时候，你发现一个什么东西啊？没有过错呀，因为什么呢？我们这个车辆它是明显的是按照交通法的要求在正常行驶，在这个交通法范围之内，这个车辆是没有过错的，是不是？那么你说这个什么，这个猫狗牛羊它的所有者有明显的错误吗？也没有，是不是？虽然是猫狗是宠物，是不是？牛羊是什么呢？是养殖的家畜，是不是？但是家禽家畜之类的，但是它们是个活物啊，它们本身就是可以活动的，因为它们又不是什么呢？又不是单独在养殖场养殖在吃肉的东西，是不是？本来它就是可以正常活动的一个东西。这种情况下，你说主人有什么明显的错误吗？其实也没有什么明显的错误，哪怕国家规定了，你出门带着宠物狗出门应该拴绳，但是这个应该拴绳是什么呢？是管理性规定，又不是强制性规定。也就是说，宠物狗的主人或家禽家畜的主人，他是可以拴绳的，也是什么呢？也可以不宽绳的。他给他拴绳是一种管理性规定，你只是按照这个管理规则来做就可以了。如果你不按照这么做，那么处罚也应该是什么呢？由行政机关来处罚他，比如说是不是我们的动物管理部门、我们的交通管理部门来处罚他，而不能因为他不拴绳就免除了交通肇事者的肇事责任。这个说明白吧？他不拴绳，他有错误，这个错误的处罚权在谁手里？在行政部门手里。也就是说，对这个错误只有行政部门，管理部门有权处罚他，而且要通过法律之后才可以处罚他，没有法律依据的时候也不能处罚他，而不能因此什么呢？免除了相关责任人的责任。你不能因为行政部门有权处罚他，你就可以免除你伤害他的这个赔偿责任。咱们举个例子，我们说过，咱们国家法律规定了，公共场所不许抽烟，抽烟罚款200。这个抽烟谁来罚呢？通常是比如说饭店里谁来罚呢？交通这个主管部门，比如说公安机关，比如说那个食品安全管理部门，他可以来罚款。但是你不能因为一个人在饭店抽烟，
你是一个食客，你在饭店来了，你看到另外一个食客在抽烟，你上去就抽人俩嘴巴，完之后你说不赔偿，为什么让你赔偿你不赔偿？你说为什么不赔偿？因为国家说了不让抽烟，抽烟罚200块钱，所以我打他我就不用赔偿了，道理讲不过去的啊。所以呢，这就是我们以前尊重现实啊，尊重现实的意思什么意思？就是这个意思。但是现在我们改了，改到什么呢？改到执行法律了，就是按照法律的规定来执行的。我们按照技术性执行啊，注意啊，它的是技术性执行，不是按照法律原则来执行，而是按照法律的技术规范来执行。我们看这个案例啊，这个案例是这样说的：法院认为林女士的宠物狗与陈先生驾驶的机动车右前轮相撞死亡，陈先生是否要承担侵权责任，关键在于秦先生是否有过错。那么你就想，陈先生是否有过错，还有狗主人是否有过错？狗主人在这件事上本身上是否有过错？你看这后边说从上述证据上来看后边认定什么呢？说视线里边看不到什么林女士的宠物狗这些关系都不大啊。然后我们看后边说的，但从载明的内容来看，林女士遛狗未按规定拴狗绳，宠物狗从马路窜出，以及林女士未注意马路行驶车辆是导致事故发生的原因。首先一点，林女士未按规定牵狗绳这一点，跟这个发生交通事故之后对方是否承担赔偿责任之间是没有任何关系的。这个就像我说的那个公共场所抽烟一样，那个处罚权国内权在谁啊？在行政机关里边，而没有在什么呢？交通事故肇事者这一方向上。然后最终因为上述情况呢，这个法院判决陈先生对本案事故并不存在过错，所以呢驳回这个林女士的请求了。这就是我说的，我们开始由尊重现实开始向尊重法律条文、法律技术规范来转向了。但是我们并不是按照什么法律原则来判的，而且用这个技术规范，我们从这个裁判文书来看法官的认识度并不是很高法官的认识并不是很高。这点有点像什么呢？这点就是你看，明显这事儿跟法官关系不大，和国家权力关系不上。但是你引申看来，看什么呢？看我们的这个假日休班、假日休息的调班这个看来你看是吧？它也是法律。其实它这个执行思路是一样的，是一个思路，把法律技术化了。我只是把法律当成了一个技术手段，当这个技术手段的结果符合我的预期的时候，我就按照技术手段去执行。至于合理不合理，是不是现实，我就不管了。如果不合理的时候，我认为它不合理的时候，我认为它那个不合适的时候，或者影响到我利益的时候，我就像调整节日假期一样，我直接调整法律就行了。所以你看到我们转向的这个法律技术化，其实也有好多什么呢？也有好多问题法律技术化也是有一些不太好的结果的。这在一点呢，在这个案件中就有一部分体现出来。这一部分里边，这个法律判决明显的是没有考虑到如何保护这个林女士财产的问题，还有事件发生的结果非常有可能是把车辆太快，造成了宠物狗的惊吓，进而造成了宠物狗的死亡。好吧，这个问题呢，大家可以自己思考一下。但是我要说一点我并不是说这个裁判这个方式不对，而是说大家要知道，通过这个案例，我们就可以看到，当这几年我国的法律执行正在转向。好，分享这么多，谢谢大家。